神是我的拯救，我要依靠他，并不惧怕，因为主耶和华是我的力量，我的诗歌，我的拯救。好，让我们一起来赞我们的神，一起来拍手，一起来赞美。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高举的神的亲近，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还有让我们称谢我们的神，阿们吗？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耶和华是我的力量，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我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高举的神的亲近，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的名，高举了神的亲近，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哈利路亚！神是我们的拯救，我们的盼望，我的诗歌，我们应当赞美他。一起来敬拜，一起来赞美，一起来拍手。哈利路亚！神永远，他的爱永远不改变，从今直到永远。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一起来献给我们的神。你流出宝血，洗净我污秽，将我的生命赎回。你为了我的罪，牺牲永不悔，显明你极大恩惠。我深深体会你爱的宝贵，献上自己永追随。或伤心或气馁，或胜利或死别，愿刚强壮胆，永远不后退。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经沧海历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你流出宝血，洗净我污秽，将我的生命赎回。
生永不悔，显明你极大恩惠。我深深体会，我深深体会你爱的宝贵，献上自己永追随。或伤心或气馁，或胜利或死别，愿刚强壮胆，永远不后退。哦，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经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哦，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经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你爱永不变，从今直到永远，深深浇灌我心田。或天旋或地转，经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或天旋或地转，经沧海里桑田，都不能叫我与你爱隔绝。神的爱永不改变，从今直到永远。求神触摸我们的生命，恢复我全新的生命。我们一起来唱这首诗歌。神是我们的神，我们唯一的盼望。来触摸我的生命，失去你我还能有谁？因你是我神唯一盼望，愿你恩惠光照我。来触摸我的生命，失去你我还能有谁？因你是我神唯一盼望，愿你恩惠光照我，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来触摸我的生命，失去你我还能有谁？因你是我神唯一盼望，愿你恩惠光照我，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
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哈利路亚，恢复我全新的生命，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爱我们的主，我们感谢你，主啊，如今我们的生活，我们的生命好像都不是我们能够掌控，一天好几遍，甚至我们的生命感觉都已经被扭曲。主啊，主啊，你在哪里？这是我们在痛苦当中我们的呼喊。主啊，你还在吗？主，我们感谢你，当我们还有一口气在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主你还在。因为主，我们能够活着，是因为主你圣灵的力量。主啊，你的气仍然在我们的身体、我们的生命里面，因为我们仍然是按照主你的心意所造的，只是如今我们扭曲了。主啊，我们谢谢你今天要来恢复我们，正有我们刚才所唱的歌。主啊，这个诗歌再一次来鼓励我们。主啊，你的爱永远不改变，改变的是我们的心。主啊，我们的心在那边滚动，主，我们的心也要一下子滚到主你的身边，一下子我们又滚出去。我们这个叫做滚动式的修正。主啊，人真的人心会改变，这个世代每天都在变，但是主你用永远不改变的爱来爱我们。谢谢你，你是信实。主啊，你应允我们，你永不放弃我们。主，你就是一路爱我们，爱到底，没有什么是可以让我们跟你来隔绝的。即便我们自己滚出去呢，恩典之外，主你仍然用你的膀臂把我们围住，你再让我们可以滚进来，滚回来到主你的身边。谢谢你这么爱我们，不离不弃。谢谢你今天透过敬拜诗歌，透过主你的话语，主你的灵就在这里，主你的灵就在每一个呼喊说主啊主啊，来充满我们，使我们的生命主啊可以舒张起来，不是那个被扭曲的。主啊，被这个疫情我们都吓坏了，主我们都被扭到我们自己都不认识我们自己是谁。但是主，今天晚上你用你圣灵的气要吹我们，向我们来吹气，就像你当初来造我们一样。主，你向我们吹一口气，使我们恢复那原来你创造我们的美好，你使这一切都洁净，因为唯有你可以洁净这些看不见的病毒。唯有看不见的主，你有大能力，主你可以对付这些病毒，不管它再怎么样改变，不管它是英国变种、印度变种，什么会做变种，主啊，都在你的手中。谢谢你洁净这一切，使我们今天可以自由在你的面前来敬拜你。我们感谢赞美你，愿一切的荣耀都归给你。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弟兄姐妹平安，很高兴我们今天再次主日要一起来敬拜我们的主啊！我们要来敬拜主之前，我们来关心我们的教会。好，我们的教会是神所设立的家，那我们一起来关心。来，拿起你的手机来，接下来的这个报告很多需要你拿起你的手机来哦。
来照一下这个 QR code 就知道，我们的礼拜时间，其实呢，我们是零接触。但是我们零距离哦，因为我们都会在线上，不管是礼拜或者是小组的时间。那我们在教会的公告也是一样哈，我们是10连制，所以进来教会，我们仍然要用我们的手机来照一下。我们是用这个简讯哈10连制，或者是来用你的相机也是可以进入到教会，但是防疫期间我们尽量我们就待在自己的家，这是我们基督徒我们的责任。再来，这个10连制就在这里哦，哈，好，照好了吗？来，1、2、3，不是照我，是照这个QR code。好，来，请。那小会呢？我想我们需要再延后哈，所以如果本来我们预定7月第1个礼拜，但是这一次疫情关系，我们延到7月25号哈。那7月31我们要举行圣礼典，这样哈。那我们呢，31是周六的时候圣礼典。那如果我们有要受洗，请7月11来向游牧师跟我们的行政干事来报名。我们的不管我们的社区的每一个活动，我们都一样哈。我们虽然还是那句话，零接触，但是我们是零距离哦哈。我们持续为这些恩友来祷告，为文昌公园来祷告。那既然我们仍然在线上，那么我们对神的心没有改变，因为神没有改变爱我们的心，所以我们对神的线上是我们基督徒原本要对神的感恩的表现。那么我们虽然没办法到这个地方来把奉献实体拿出来奉献到神面前，但是你仍然可以在你的家准备一个信封袋，像这样音乐牧师这样把钱放进去，或者是你可以拿你的这个提款卡去汇款哈。现在汇款都是非常方便的哈。那教会仍然需要我们一起来建立神的教会哈。好，那我们有很多的方式哈这个来如果你汇款之后，那请你一定要来通知教会哈，让教会的这个干事他可以明白。那我们一样会刊登在周报上面，那这个是一个征信哈我们教会的账是非常的透明哈，这个所以需要大家一起来合作哈。那青年哈，我们有一个真的是零接触，我们也会零距离，就是礼拜天的晚上哈，劝说晚安要讲小故事，会有大启示哦哈。在上班之前，我们真的需要有一些轻松的，但是却给我们印象深刻，带来我们一生的祝福一个礼拜工作，不管工作或生活的祝福。再来就是家亲来家供哈供什么哈？供精彩，供你关心的哈。所以在星期4的9点。再来我们来看儿童阿卡佩，明天我们要线上这个升级的礼拜哈。那这边有国小还有国中的这些孩子哈。那所以请你也拿起手机来哦哈。我这个念一次名字你还是不会记得的哈。但是拿起你的手机来，然后你可以按照这些名单，你可以为他们祝福来祷告。明天一样10点，我们会有线上的Google Meet 的这些的儿童会在线上由牧师来为他们做升级的礼拜跟祝福的祷告。所以请我们的弟兄姐妹也准时10点，明天早上10点哈我们 Google Meet 可以一起在不同地方，我们却是同样来祝福这些孩子哈。那社区的这样服务一样，我们都是只能到7月12号才能实体见面，可能啦哈，我们也希望能够实体见面。再来就是兄大我们有法福会的律师他非常用心，他觉得这个很重要的议题哈现在真的是这世代很需要哈有一些交代哈，所以他用线上的方式，所以我们星期310点半到12点半，我们也是用 Google Meet 方式，所以请你赶快扫一下这个 QR code 哦哈。那届时我们就会开这个 Google Meet 这一个会议室，我们一起来聆听这个律师的专业的分享我们真的是要求神的安慰哈。这个王大鹏兄的家属哈，他在6月23蒙主恩召，在这个疫情当中哈，我们可能都没有办法来参加，但是我们仍然来关心他们的家属哈求神来安慰来扶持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来，请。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使你们可以得医治。一人祈祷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
雅各书5章16节，再一次哦，来领受，来请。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使你们可以得医治。一人祈祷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雅各书5章16节，亲爱弟兄姐妹，这句话你觉得怀疑吗？义人是谁？我们。你我，因为我们因信称义，所以我们是义人。所以我们的祷告，什么原因我们要常常、天天、时时来祷告？因为我们的祷告是大有力量的，是有功效的。那么，既然义人是因信称义，所以我们的祷告是信心，是有神给我们的信心。我们用凭着信心来祷告。特别这个疫情当中，有许多人真的需要得医治，不管是身体、心灵各方面。就是来帮助我们。那我们呢要来献上感谢，因为基督徒对神的感恩的表现我们要来预备我们的奉献。我们一起来唱这一首歌，献上感恩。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献上感恩的心归给至圣全能神，因他赐下独生子主耶稣基督，如今软弱正义的刚强，贫穷这一生付出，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如今软弱正义的刚强，贫穷这一生付出，都因为主已成就了大事，感恩，感恩。亲爱的神，求主耶稣，你为我们造清洁的心，使我们里面重新有正直的灵。求主耶稣，你洁净我们，就是让我们的心可以比那雪还要的洁白。求主耶稣，你与我们同在，真是帮助我们，让我们在这疫情的时候，就是我们不惊慌，就是因为我们有你的同在，就是我们不害怕。求主耶稣，你真是洗去我们心中的害怕。感谢你，谢谢主耶稣，就是我们献上我们当纳的奉献，还有才能，就是愿你悦纳，我们将满心的感谢祷告奉靠圣名祈求，阿们。请坐。我们要一起来读上帝所赐给我们今天的话语，我们一起来领受。今天的话，我们要来看诗篇51篇1到2节跟10到12节，以及雅各书5章16节，就是我们刚才读的经句哈。那么应验牧师稍微简单的来说一下，诗篇51篇其实就是这一位称为合神心意的大卫王，他有了这一切以后，换了位置就换了脑袋。他原来是合神心意，但是他的情欲确实让他跌了一大跤。他犯了奸淫的罪，那么今天我们就会讲到他怎么样子被神呼唤，怎么样醒悟过来。那么他就写了这一篇所谓的忏悔诗，然后我们一起来读。好，预备好了吗？如果好了，我们一起来读。来，请
神啊，求你按你的慈爱怜恤我，按你丰盛的慈悲涂抹我的过犯。求你将我的罪孽洗除净尽，并除解我的罪。神啊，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重新有正直的灵。不要丢弃我，使我离开你的面，不要从我收回你的圣灵。求你使我仍得救恩之乐，赐我乐意的灵扶持我。所以在雅各书这样说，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使你们可以得医治。一人祈祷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如果我们再重新看这一段的经文，我们会看到第1、第2节是一个忏悔，是一个认罪。那么后面的这几节呢，却是神因着他的认罪，他们全体都被兴起来。所以好不好？今天的经文是很短的哦，我们再一次来读好吗？好，再一次来读诗篇的前1、2是他个人的认罪，那么第10节开始是群体，当他认罪之后，群体一起被神来兴起，也就是我们的教会、我们的国家一起要被兴起，好吗？神的话语很宝贵，我们预备好了，我们就再一次来读。来，请。神啊，求你按你的慈爱怜恤我，按你丰盛的慈悲涂抹我的过犯。求你将我的罪孽洗除净尽，并解除我的罪。再来咯，这就是神要来兴起，要来复兴。好，复兴就是叫醒。好，兴起是群体，不是只有他哦。来，我们一起要领受，请。神啊，求你为我造清洁的心，使我里面重新有正直的灵。不要丢弃我，使我离开你的面，不要从我收回你的圣灵。求你使我仍得救恩之乐，赐我乐意的灵扶持我。所以我们要怎么样？我们不是认罪而已，亲爱的弟兄姐妹，在神的面前，神可以赦免你的罪。然后这一段的经文，这一句的经文要来告诉我们，我们要彼此认罪，不是只有心里说主啊，你饶恕我而已，不是这样而已。这一句的经文来告诉我们，我们也要到那个人的面前，我们要来认罪，说对不起，我得罪你了，求你原谅我。来，一起，这句很重要哦，因为它是大有功效的。来，请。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互相代求，使你们可以得医治。一人祈祷所发的力量是大有功效的。感谢主，他今天在6月最后一个礼拜要来干净我们。透过大卫他所犯的罪，我们看到这些经文，我们有神的应许，只要我们愿意到神的面前来认罪，神要干净我们。从我们个人到刚才的经文，到我们的群体，我们的教会，甚至到我们的社会，到我们的国家，到这个世界。这个世界有多少人正在受苦，受这个病毒的苦，我们都不知道病毒在哪里。好像我们小时候常常都说小心匪谍，匪谍就在你身边。现在我到了这个年龄，居然要小心病毒，病毒就在你身边。但我们的神要透过疫苗来帮助我们，是这样吗？我们看到亚洲许多的国家，不管是泰国这个越南也好印度，他们居然是这个打疫苗，他就送牛，还送什么？送鸡甚至还有送公寓的。然后呢？为什么？因为他们鼓励他们要来打疫苗如果这个疫苗不能达到一个程度的话，这个国家就没有一些这个防护力，所以就鼓励鼓励打疫苗甚至这个大哥他还撂狠话说：你们如果不给我打疫苗的话，统统给我抓进去大牢关。我们看到国外是这样的情况，是大家不想去打疫苗。台湾好像在5月的时候，好像还是这样，这个疫苗还乏人问津，是吗？大家记得吗？因为大家说，这个没关系，台湾很安全嘛。但是当疫情到5月初，5月10几号开始，这个爆发以后，甚至3级以后，哇，那不得了了。
奇货可居啊！现在连那个残留的18岁以上都可以去排队要报名。才经过2个礼拜，大家抢着要去报名，抢着要去打，还有人偷打的是吗？还被爆出来，对不对？他说没有啊，结果被说说谎啊，偷打了。还有人一直骂说 AZ 啊，我们拿人家 AZ 是怎样？是乞丐是不是？是疫苗的乞丐吗？结果一查之下，这个人竟然他早就已经打了 AZ， 然后还讲这样的话。我们看到这个台湾真的变化很大哦。但是我们看到打完以后，有很多的人有很多的状况，因为打了疫苗以后，身体副作用受不了，好像看到长者一个一个的，好像都倒下来了。所以以至于长者现在陷入的困难，我到底要不要去打？陷入了两难。这个我们会不会觉得才这个1个半月吧？严格说，才这1个半月、2个月，我们的人的心怎么好像变很大？所以很多人就把以前的话拿出来，甚至去偷打疫苗的拿出来看。你看这以前你讲的你说谎，我们有过说谎当场被抓到的吗？今天的经文大卫就有，但是我们要来看，我们现在呢？大卫跟我有什么关系？他那么久以前的事，有关系呢。台湾不是光这疫苗，光这疫情，总是这几个字出来，这几个字出来就感觉是很专业，是吗？滚动修正。其实如果讲弹性，你是不是觉得比较能懂一点？那么弹性谈到哪里呢？再讲白一点，就是打脸自己之前说的话嘛，打脸自己之前决策的嘛。或许有人就说，这个且战且走嘛。更有人说，那就朝夕令改嘛。这叫滚动式修正。我们不要看这社会手指着别人骂，指着社会看着电视骂别人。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看我们自己是不是也这样呢？我们自己的心是不是也是滚动式的修正呢？那么我们是因为有弹性，还是我们打脸自己？我们之前所决定的呢？还是我们的心其实朝思暮想，想着心里一直要的东西，那个渴望呢？甚至想尽办法，我就是要我心里要的那个东西。就像我们今天，很多人想要疫苗，那么去偷打，或者是今天的经文大卫，我们等一下会看，他心里朝思暮想，就心滚动式的心一直在想办法，但是华往恢恢呀。可是我们的神却是公义的，让你真的是跑不掉。当你东窗事发的时候，我们就真的是灰头土脸，只能说我可能错了，对不起，不是你可能错，是你错了，我错了。所以我们今天要来看上帝对罪的看法，明白人需要神的办法。人犯罪是毒害人，特别是毒害我们自己。我们来看，何以台湾也是滚动式啊？我们原来1年前的现在，可是防疫模范生嘞，但是1年以后呢，我们都黑了。不是这样而已。有一个人叫做大卫王啊，他年轻气壮的时候，他光5个小石头，他就可以打倒这个大巨人，甚至人家还喊着说，这个扫罗杀死千，大卫杀死万呢，他可神气的嘞。他是王他是神所合神心意的王但是我们看到，他竟然这个王拿到了权位之后，他的脑袋好像换了因为他受不了他肉体的情欲。我们看到他好像变了，他的心也滚动式修改了，他的心也变化了。在今天的经文里面就看到，过了1年的时候，他的这些将领全部都是去出战，大卫就差派了约押去率领他的这个臣仆跟以色列众人出战，他们就打败了亚扪人。亚扪人呢，简单来讲，他们就是那一种乱搞关系的人，就像我们今天最近在读哥林多前书的教会，哥林多教会一样，
他们就是那种情欲啊各方面很败坏的地方的人，亚扪人围攻这个拉巴，大家都去战争了，但是我们的大卫王呢，有去吗？拍谁没有？他仍然在耶路撒冷，而且呢，接下来经文直接就点破他。有一天，太阳平息，就是傍晚的时候，我们的大卫才起来。亲爱的弟兄姐妹，在黄疫期间，你几点起来？我们的大卫，人家去打仗，他呢，这个傍晚才起来，快要天黑了。那么他就在平台上走啊，就看到了一个妇人在那边洗澡。哇，容貌甚美呀！不看还好，一看又这样不得了了。大卫呢，就差人将那个妇人看到了，心就痒了，就把那妇人接来。那时，这个妇人的月经才刚得洁净，所以洁净，在我们女人来讲，神每一个月都有一次来洁净我们，这是神给我们女人非常大的恩典。因着我们被洁净，我们就有生产的能力。那么大卫就找他来喽，找这个妇人来了，那大卫就跟他同房。而这个妇人其实人家她是有丈夫的，而且她的丈夫是是她的将军，是她的将领呢。大卫竟然不顾，我是王呢，我当然可以叫谁来就叫谁来啊。然后我们看这个经文，简单几个字而已，没有超过30个字。差人来，妇人就来了，然后来了又走了啊，就这样，没有任何的关系。这个经文里面只有情欲，没有其他的关系。犯下了这么大的错，是从哪里来？不是只有肉体而已。我们看到大卫，他其实是从他眼目的情欲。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如果看这个经文就有蹊跷。一开始他就说他看见一个妇人在那边洗澡，容貌甚美。我们知道吗？这个看见不是一般的看见哦。我们这个看见在原文的意思里面有注目，有盯着，而有意图，就要像什么一样？这个来说明。你有没有这样被看过呢？那么你就死定了。你有没有这样被追求过？或你有没有这样追求过你想要的东西呢？那么你心一定很痒，你心有强烈的企图心。那么你的心是不是滚动式的呢？大卫因着肉体的情欲、眼目的情欲，再来，如果只有这样子，他影响还不大。问题就在于他是一个王啊，他是有今生的骄傲，我是王啊，是怎样？我叫谁来就叫谁啊。但没有想到，他这次请的这个妇人来的时候，竟然告诉他说：“我怀孕了。”哇，那惨了，是吗？因为其实人家是有丈夫的，而且是他手下的大将。于是呢，这个惨了。大卫明明已经犯了这样的错，竟然没有停止，没有教诲他，反而他要犯更大的错，要编更大的谎，要让这个原来的错更糟糕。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有没有这样过？我们明明已经离了神的标准了，已经东窗事发，但是我们其实只要悔改，但是没有，我们却是用其他更大的谎，而且是毁灭性的。大卫心里就想，把拔示巴的丈夫这样乌利亚从战场来给他叫回来，让他回家。然后9个月以后，他就说什么？你怀孕了，这个生了小孩，这个是乌利亚的。没想到，这个大卫叫他的这个大将回来的时候，大将竟然不回家，因为他觉得回家对不起他的这些同袍。那一计划失败之后，大卫就很想，那怎么办？好，给他灌醉，这是他的一计划。但是我们看到，这个乌利亚他真的是一个忠诚的人，他觉得他在这边跟王一起喝酒之后，他不能回去跟太太一起同房，这样还是对不起他的同胞，于是他就没有回家。哇，那就
这个计划完全没有办法实行了。这个计划，这个乌利亚他一点都不配合，怎么办？我们的大卫竟然可以想出这样的方式，就叫了乌利亚拿了一封信，里面写的信就是要叫约押把乌利亚送到最危险的地方，让他送死，希望他被杀死。多坏的大卫啊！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一只手指着大卫，我们好不好想一想，我们呢？我们有没有过像我们真的犯错了？我们可能看了不应该看的，我们说了不应该说的，我们做了不应该做的，得罪神，而我们心不是认罪，我们像大卫一样，赶快删除我手机上看的东西，希望没人发现。糟了，犯了所有男人都会犯的错，犯了所有女人都会犯的错以后，那被发现了怎么办？那么就 B 计划，希望转移注意力。但可悲的是，神如果爱我们，我们可能继续下去吗？还是神有提醒我们，停了，你就悔改就好，回到神面前，不再犯就好。但我们硬心，这个上帝的意思啊，反正我这个计划，竟然就成了呢。结果 C 计划还是不成，那么我们就改做我是受害者，我就甩锅，意思啊，用这样的语言叫做我就甩锅吧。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人多坏啊！但耶稣爱我们，他再三说，这个掩盖的事没有不显露出来的，隐瞒的事没有不露出来被人知道的啊。因着神爱，神所爱的他必责备。怎么责备？我们来看他怎么责备。我们来看大卫被拿单责备，说怎样？举了一个例子，一个有钱人，一个人没钱人，他们一样都养牛，但是没钱人只有一只羊，那有钱的人很多羊。拿单就说，结果呢，那个有钱人有客人来了，就叫那个没钱的人把那唯一一只羊来杀来请他的客人。大卫一听，非常的生气，对拿单说：“我指着永生的耶和华起誓，行这事的人该死，他应该要赔偿人家4倍，因为他所行的这事没有怜悯的心。”拿单说：“是，这个人就是你，弟兄姐妹，就是你，就是我。你有被抓包过吗？你有想要掩盖过吗？我们有曾经做过我们工作的小偷吗？偷时间，尤其现在很多人在家上班。我们有被抓包吗？我们有承认吗？还是我们用更多的来盖？然后我们的主就说：“就是你，就是我。”怎么办 ？U-turn， 好不好？我们就是 U-turn， 只要我们悔改，神要干净我们，就是停止 U-turn。我们看这个图涵，停了，然后要回转了。不是停了而已，过3天、5天、10天，然后就忘记再犯了，没有。我们停了，要回转归向神。所以我们的神说：“来，你只要愿意回转，我错了，求神你来赦免我。”在这个经文里面，我们一起来读好吗？请。我们若认自己的罪，神是信实的，是公义的，必要赦免我们的罪，洗净我们一切的不义。这个很重要，在这个圣经里面，神除了爱之外，这句话我们要刻板在我们的心，因为我们的心是滚动式的。我们滚动式的，我们就会在不同位置，我们就滚动到不同的位置，以至于我们会不在不同的位置，我们的脑筋就换了位置。我们就滚出神的恩典外，滚出神的标准，我们就得罪神。神再次说：我们若认我们的罪，我们不要再拿 A
计划 B 计划 C 计划，搞到最后不可收拾。我们要悔改，悔改就当然是有回转。那回转也有一个意思哦，就是在那最高的。最高的做什么呢？我们人回转的时候，回转到神最高的生活方式，取代那最的低层的方式。因为最的低层的方式使我们无药可救。如果我们依然不想回转，我们依然离神很远去，依然不想悔改，那么我们就没救了。但我们的主仍然会追着你跑，你放心好。所以你不要说主啊，你不要管我，你就让我去犯罪，你不要管我，放心好了。就像大卫一样，以为他得逞了，以为他就这样子。神是爱的话，他就要唤醒你，使你真的是可以回转，就像大卫所写的这个忏悔的诗一样。神爱我们，他要赦免我们。但我们如果只有说主啊，你赦免我，我做了不应该做的事，我错了。但是，亲爱的大家，英业牧师还是要说，你还是会犯。所以第二个步骤可能比第一个步骤你需要更勇敢，因为你要去跟那个人说对不起，请你原谅我。当你这样说的时候，可是这样哪里好意思？每个人都要说吗？求神给你智慧。我们等一下来看，谁先我们应该要说，谁怎样我们不应该说呢？神要给你力量，给你能够判断。所以这个今天的经文说，所以你们要彼此认罪。如果你得罪了谁，你除了说主啊，你原谅我，是会有新的，像可以重新开始。可是我的父母，我要跟他们认罪，或者是我的情人、我的丈夫，或者是我的好朋友、我的小组员、我的邻居。如果神允许，你就要到他的面前求神在你们当中使你们能够和好。神要使我们可以得着医治，我们彼此来代求。所以在我们生活中，我们可能就说，我们不应该有彼此有谎言啊，这个说谎不好。你一定指着英业牧师的鼻子说，你给我讲讲啊，圣经里面这个喇合不是说谎吗？好像是这喇合常立以色列的探子，对啊，圣经不是赞扬他吗？还有，你5月才讲的摩西的妈妈，她接生小孩，她就是骗那个埃及的士兵跟法老不是说她是很有智慧的女人吗？到底是要说谎还是不说谎？真的什么是诚实？刚刚英业牧师，你不是说我要去跟他认罪吗？那我是不是就很250的说，我跟你讲，我呢跟你的谁怎么样啊？亲爱的弟兄姐妹，神没有这样说。我们来看康德他怎么说，什么是绝对的诚实？他说没有其他的，反正就是要说实话，没有那个所谓的白色的谎言的，没有。如果这社会上都是这样的话，那么我们就失去彼此的信任。这是康德说的，他说绝对的，没有。不能讲谎话，什么都不能，你就老实去跟人家认错，跟人家讲白了就对了，就很白就对了，是这样吗？潘霍华就不是这样主张。潘霍华是在德国的一个神学家，那时候希特勒严的在迫害犹太人。他说实话，说诚实，不是只有在你的思想跟言语的一致上而已，你要看有没有合上帝的心意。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怎么样来说实话，神会让我们看见怎样是合神心意的。神也会给你亮光，让你知道怎么样子是安慰、造就、可以劝勉人的话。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彭克利在纳粹的时候，他们是荷兰人。但是在荷兰有很多从德国偷跑过来的犹太人，他们是一个虔诚的所谓的新教改革中的教会的家庭，他们家是开10钟店，他们为着公义爱的缘故，他们收留了窝藏很多犹太人，他们说了无数次的谎言跟
甚至还贿赂德国的所谓的那些小喽啰，以至于救了非常多的人。潘国华他就是这样讲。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心滚动吗？我们应该怎么样说，怎么样做呢？音乐牧师刚刚讲，我们除了在神面前认罪，我们如果要让我们这不会再犯的这样行为，我们应该要去对人来认错。那么我们要怎么样讲白的话呢？要怎么白呢？就是来帮助我们。音乐牧师真的没有答案，因为这个环境里面真的在滚动时，但是主是公义，是圣洁，他是全能，要来帮助我们的，使我们不再犯错。神要来干净我们，从我们个人开始，以至于我们就会到群体里。这是一个真实的例子，一个单身的弟兄，他公开在小组里面公开他自己的罪，因为他常常看这个网络上黄色的电影，或者是这一些影片，他就在神的光照下，他在小组分享。没想到他的分享，他觉得很丢脸。可是大家说，告诉接纳他，为他祷告。可是他的这个连锁反应，竟然不是神医治他而已，而是在这个小组里面才来第二次的一个姐妹，原来她其实是在做性工作者。她为了生活，因为她是一个单亲的妈妈，她做性工作的工作，她不敢让人家知道。但是这个单身的弟兄，他公开承认，他求神来帮助，从弟兄姐妹来认罪，求弟兄姐妹来带导，让他不再犯错。那么以至于他真实说出来，被接纳之后，连锁反应的是同组的这个姐妹，她也认罪，然后她去告诉他性工作的老板说：“我不在这里工作了。”神竟然神迹似的来带领他们，给他一个很好的工作，是慢慢一点一点，让他慢慢有技术，先做餐厅洗碗，然后再带位，然后再做一样一样，到后来这个作者，这是一个作者分享的，他成为一个上班可以正常工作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真的不用害怕，在主的爱中，神迹奇事会发生。从我们开始好吗？在这个疫情当中，我们能做什么呢？当然能在电视机前面的你跟我，我们滚动式的心，我们有时候很厌烦我们自己吧。我明明计划要做什么，可是我就又被那个吸引了，就滚动了，滚来滚去。亲爱的弟兄姐妹，主今天要再次来说，孩子，相信这一位为我们上十字架的耶稣基督，他的钉痕手要扶持着你跟我，要来恢复我们，使我们在这世代里虽然滚动，虽然变动，我们的信仰却要很扎实的建立在神的话语里面。我们应当要怎么样讲诚实的话？我们应当要怎样不随着这世代被带走？而是我们能够真真实实的去说：主啊，愿你的旨意在我的身上，我愿意按照你的心意来说话，来做话，来做这些事。因为我们这个疫情当中，我们有3零的疫情，我们心灵零污染。从我们自己开始，我们认罪之后，神要让我们是零污染。我们的心零污染以后，在外面的真的也没办法污染我们。我们跟这些罪恶是零接触，好吗？不只是我们跟这些病毒零接触，罪恶跟我们也零接触。我们不要去试探，说哦，我就去那个热点。我跟你讲，1次你就中了。人家去那个不是热点的，或者是去100次也不会中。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就不要去试探，因为我们的跟这些罪恶是零接触的，但我们跟神却是零距离。在这个疫情当中，神要祝福我们3零的疫情，使我们真的是在主里面，我们能够平安来度日，使我们真能够知道神在我们心中的这个计划。3零的疫情不是只有在我们心灵上，神也要祝福我们
的这个台湾的每一个角落都是000零确诊，因为我们的主爱大过我们所能所求所想的，因为我们接受上帝对我们的拯救。你愿意吗？先从你我的心开始，神要成为我们的帮助，神要来带领我们，我们信赖上帝对我的引导，好不好？我们一起来唱这首歌，神要来恢复我们。来触摸我的生命。来触摸我的生命，失去你我还能有谁？因你是我生唯一盼望，愿你恩惠光照我，来触摸我的生命，失去你我还能有谁？因你是我生唯一盼望，愿你恩惠光照我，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恢复我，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再一次来恢复我，恢复我全新生命，恢复我进入更大的尊荣，我的一切都在于你，恢复我的生命。恢复我。爱我的主，你是全能的。主，谢谢你今天你的圣灵来光照我。主，你知道我的心，我的生命已经被扭曲到我都不认得我自己。主啊，这个疫情让我整个人好像都变一个样，我好像换了一个地方，我都不认识我自己了。主啊，我要感谢你，你有赦罪之恩，要让人知道你是神。谢谢你今天透过合神心意的大卫，他也曾经大大的跌跤，甚至跟我们，或说我们跟他一样，我们的心想尽办法要来遮盖遮掩这一切。但是主啊，你爱我们，你必管教我，你必要牵引我们回转归向你。谢谢你使我们可以得恢复。愿主耶稣基督拯救之恩要临到凡有耳凡愿意接受主耶稣基督的。上帝的爱在每一个地方，在你的过去、现在跟未来里
带来要完全的身心灵的医治，使你跟神、跟人、跟自己来和好，成为你生命中最大的支持跟引导。亲爱的圣灵，成为我们随时的帮助、扶持、带领，使我们每一天有够用的恩典。我们不只被主你来得救，我们天天还要过得胜的生活。谢谢主的应许，谢谢主的带领，谢谢你应允我们有十足的平安与喜乐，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黎明，高举的神的荆棘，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这是耶和华所定日子，神的儿女当欢呼喜乐。耶和华已战胜仇敌，战胜仇敌，全地大声欢呼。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黎明，高举的神的荆棘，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耶和华是我力量，我心中一切的盼望。耶和华是我的诗歌，又是我的拯救。神子民行走全地，把好消息宣告你黎明，高举的神的荆棘，我们称谢你，你是我神。哈利路亚！我们要称颂我们的神。今天的礼拜就到这里，祝福大家喜乐平安。